耶。他什么都不必做，就一句轻唤，足以击碎他心底最后的防线。龙飞也埋头而下，不停地亲吻，衣裳渐渐被他撩开。韩云溪已经在龙飞叶湿热的吻中浑身发疼，意乱情迷。龙飞叶那么尊贵的人竟然埋首在他的脚下。龙飞叶，龙飞叶。当此际，香囊暗解，罗带清分，他简直霸道到无耻，直勾勾地欣赏他的每一处美好，从下而上，没有放过任何一处。龙飞叶早已彻底沦陷，此时此刻他正直勾勾地盯着他傲人的曲线看。龙飞叶，你够了。不够。龙飞叶的身体立马贴过来，紧紧地贴上他。龙飞叶，我讨厌讨厌你，你放开我。为什么？因为有一个问题要问你。如果我不是西晋公主，你还会喜欢我吗？不会。滚。允熙，你说怎么办？我早就爱上了西晋公主，全世界都不信。你相信吗？韩允熙，请一定相信我。初尝人世的痛楚瞬间就被他温柔的告别所抚平。韩云溪紧紧地抱住了龙飞叶，满腔的话要说，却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只是抱住吻他，天翻地覆，忘情忘我的吻他。疼是我对你的惩罚。他说罢，终于再也自控不住了，放纵了自己所有的隐忍，一次次惩罚都不遗余力，这让韩云溪根本问不出什么问题，疼痛更只是片刻而已，只剩下情不自禁无法承受的惊叫。那一声声叫喊让他几乎陷入疯狂，哪怕是融为一体都还觉得不够，都还不满足。